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今天的这一段视频的讨论的话题呢是，我在咨商的过程当中不时会有朋友提出来的，那也很感谢会提出这样问题的朋友，给本频道的话题讨论呢提供了很好的资源。直觉和本能的最直接的、最显著的共同点，我们不假思索。是我们即刻体会到的他们之间的共同点，他们是不经过头脑的，直觉和本能是不假思索、不经过头脑的。本能是世间万物、大地上每一个生物都会具有的。比如说，我们人类在被烫到的时候，会即刻缩回手，这是我们人类具备的本能。那在现在社会的快节奏以及便捷生活的便捷，使得人类的本能退化不少。在野生世界里面的动物，它们的本能敏锐度是往往比人类要高出很多的，因为它们对于原始的欲望以及本能从来没有过不健康的压抑。比如说山猫在时日将近的时候，他们会找到一个僻静的地方，静静的等待死亡降临。这是他们不需要被教导，他们不需要去思考，他们本来就具备的能力。那直觉和本能的差别在于，直觉是一种知道，英文讲叫 inner knowing， 是一种 knowing， 那它也很像是一种启发。在我个人，有一次在餐馆里面遇到一位美国老太太，她是这个餐馆里面的服务员，她看到我在当时读一本书，是关于直觉，然后她即刻发自内心的给出她对直觉的阐释。她说，其实直觉就是内在的声音，a inner voice。她在那个当下即刻的很好的诠释了什么是直觉。在这个内在的声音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很多人会问，这个内在的声音和我们头脑里面制造出来的声音有什么区别呢？在 Vivian 的另外一个关于内在的声音的视频当中讨论过，头脑的声音往往是来自于基于过去的和未来的，它是有对立性的，它是有二元性的，它是基于历史的，它是会计较的，它是会批判的。当内在的声音出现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的直觉出现的时候，它往往是脱离于时间的，也就是说它跳脱从某一个地方出来，不知道从哪里出来，它是跳脱于时间的。它出现的时候与你也没有任何辩论，它就是内在的声音。它出现的时候，它没有要跟谁辩论，它不会与你辩论。那本能呢？本能是一种能力，直觉是知道。我们通常会说这个人他直觉很强，但是我们往往不会说这个人很有本能。譬如说，最近的郑州的大雨，这一场自然灾害就使我想到这件事情。如果大家有关注新闻的话，会知道在这一场灾害当中，有一个母亲，她知道自己的孩子以及自己的母亲困在这个灾害当中，她散播出去的求救信号，立刻得到了周围的人的关注，解救出了她的母亲和2个孩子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其实她并没有经过头脑的算计，她在第一时间发送去的求救信号，她在做这个举动之前，她并没有算计说方圆几百米之内有多少人，多少的概率，距离有多远，在这种情况下成功的可能性有多高，他完全没有头脑上的算计。他只寄一线希望于什么？他只寄一线希望于人性，而且他的智慧的举动得到了回应，解救了他的家人。这个希望源自于他直觉的知道这么做会有解决的办法，
我们现代人类除了本能的退化，我们的直觉的应用也在逐渐丧失。直觉的应用，如果一个人他直觉力很高，他应用的很好的话，他做决定的过程其实是快过于头脑的，也更加有效率。在很多危机情况下，直觉是被大大的激发出来的，但是我们人类比较少机会遇到危机，相较于野生世界里面的动物而言。当我们应用直觉的时候，我们如果3选1去做选择的话，往往通过直觉做的那个选择是更快更有效率的。我们通过直觉做的快速的决定，在那个当下我们也无法很快的解释我们为什么是这么选择的，但是直觉往往知道哪一个选择更有效。如果大家知道的话，在澳大利亚的土著人，他们每天一早醒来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去找食物和水，这是他们赖以生存的必须要做的事情。那他们当中的长老，部落的长老就会告知人们往哪个方向走，一直走下去就会找到水源。这是直觉和本能的结合，也就是野生世界里面自然界的动物具备的能力。他们是怎么做到的？他们没有上过科学课，他们没有科学理论，这也是不能够被逻辑解释的。他们是怎么做到的？说到这里，我们就会发现，其实本能和直觉有相似的地方，也有不同的地方。他们相似的地方在于，他们都来自于同一个地方，他们都来自于我们人类很原始的认知，也就是 primordial intelligence， 来自于一个超越我们人类头脑认知范围以外的。我们也会遇到这样的问题，有人会问 Vivian， 假如我不能够听到那个声音，我听不到那个声音，我不知道什么是直觉，我也无法确认我的直觉，我内在的声音的时候怎么办？在咨商的过程当中，我就会提醒我们可以去观察自己的身体去确认，因为我们人类每一个人的身体其实也是智慧的载体。在大乘佛教里面，我们称身体其实英文对等的词就是 vehicle， 是载体。当我们的头脑和心阻隔开的时候，我们很难统一的时候，身体其实是不需要去统一的，因为身体本来就知道，身体本来就有这个能力，本能。我们在做一个决定，如果在2个抉择的时候感受一下我们的身体，我们在2者选其一的时候，身体是僵硬的还是舒展的？我们观察我们自己的身体，我们遇到不喜欢的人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是僵硬的还是舒展的？我们直觉知道不对的一个决定，我们再去想这个决定的，思考这个决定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是僵硬的还是舒展的？我们身体背后的驱动来自于原始的古老的智慧 primordial intelligence， 也是我们每一个人直觉的本源。